ังภะวังเดี๋ยวยังไม่大家好，我是一个在泰国生活12年的一个中国人，我姓王，叫王金瑞，我现在呢是在泰国一家上市公司的作为一个中国市场部经理，很高兴有这次机会跟大家认识。我们现在呢开车去我公司，每天呢我都是去公司，一天往返要120-130公里，是相对比较远的。曼谷还是全世界最塞车的城市，一般单程的话时间大概要将近2个小时。我每天的工作呢，就是早上起来我们会在家门口会有泰国的僧人呢来小区里会礼佛，之后呢我就会去公司安排一下当天的工作，给客户发的货检验一下这个产品的质量，然后如果是不出差的话，就是陪孩子陪家人吃个晚饭，一天大概就是这样子。你广告拍联袂摊，老板靠嫂们搞披萨的。这里呢是我们公司是泰国上市公司，我们专门生产这个乳胶枕头还有床垫，专门出口到世界各国。我这一批呢正好今天赶上我来检验我们出口到中国的一批货物，大概是20000个枕头这一批，我们共同在这个包装。哎，你把鞋脱了，不好意思。像我们每一批货呢，都要经过严格的筛选。你看，像这样，你看有颜色，看到吗？这样就不行，你要搬。你闪不开，俺就闪开，闪不开挂。好吧，论砍到王了。泰国是农业大国，它的经济60%是农业，30%是旅游业，10%是出口贸易。但是经济总值80%掌握在华人的圈里。其实哪怕在泰国马路边卖面的，卖一些饭，小商小贩几乎都是华人血统。现在去哪儿？现在下班回家。所以你一般每天就是工作，家里？对，一天只做3件事。啊，开车、赛车、打电话。是，如果是每一天你要做一件事的话，那正好8个小时内能完成。如果你一天想做2件事情的话，那必须要起早贪黑。所以是在曼谷工作还是蛮辛苦，而且辛苦一点也是值得。我呢祖籍是山东，在黑龙江出生，吉林长大。因为我是北方人嘛，像泰国这样一年四季全是绿色嘛，感觉特别喜欢。完之后呢，我这人还特别喜欢玩，喜欢海，所以我就是选择留在泰国。每天下班的时候，像我们在泰国工作，就是一般下班没有什么应酬，就是都是在家里陪一些孩子什么。就像在比相对来说工作来说比国内要轻松一些。玩是玩王者荣耀，看到吗？胜利。之前你知道他之前玩的王者荣耀不会玩，他怎么学啊？看那个攻略，就是泰国有那个 YouTube 啊，YouTube 像咱国内没有吗？他有 YouTube， 他看那 YouTube 那个自己都会找啊学。2008年这个奥运会这个圣火火炬呢在曼谷传递，当时呢我们作为在泰国的这个留学生，就是华人华裔组织的这一次，就是中国大使馆邀请我们护国旗运动的话，就是火炬手呢在前面跑，我们在后面就一直跟着，保护我们中国伟大的体育的精神的一个梦想，感觉特别荣幸。然后我这边还有一套这个2008年奥运会所有国家的奥运胸章，像2005年红衫军似的，全都红色，但是全都是我们中国人。都是为了一个梦想。红旗，你是我的骄傲，五
星红旗，我为你自豪，为你欢呼，我为你祝福。泰国比较热，我们那个小区有游泳池的，但是不要这两天下雨嘛，我们就在家里给他们自己买游泳池，给他们自己在家玩。你看这漂亮吗？这是红旗啊，就是我改的，自己喜欢改的一个红旗，车牌都是一个车牌啊，所有车都是8008，可以啊，我喜欢车啊。你说这个红旗是改的，这看着不像红旗，红旗还有 SUV、就是、那个福君乐，托尤塔那个福君乐，我改了一个红旗标放在上面啊。行，我们现在去吃饭。好，我三姨啊，三姨就我表妹在泰国上学，这是我家阿姨，这开车的是我家阿姨的老公。你好，我们家大家出去玩。你们能听懂中文吗？那听不懂啊，听不懂。嗯，我家姑娘一岁，快马上就两岁了，还有一个月就两岁。嗯，很调皮的，特别黏我。我一下班的时候回家都是天天小喵。刚结。那姨，你是从哪儿来的？从国内？从济南。济南。山东济南的。妹妹呢？我也是济南人，山东的。啊？姐亲呢？啊，闭着嗓子。没有歪，没听。闭着。加油啊！走啊，歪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逗人更逗了。有人聊天不能吗？哪里啊？啊，是啊，一说啊。就是你一抱就不哭哈。对啊，他特别听我的，很黏我。我在家的时候学的不好使，就找我，跟我在一起。红奶，红爸爸。啊。每一个男人来说的话，就一定有一个责任感。我是想能把这个家庭以和睦为主，每一年清明节都会带这个子女回家祭祖，就是拜父母，再去每个国家跑一跑，玩一玩，因为让小孩子多长长见识，了解一下社会，这个国家不同的这个文化。太劳累了，这是怎么了？这是啊，怎么了？休息不好。我希望呢，能在我现在的这个环境中，能为我的家人创造最大的财富。铁人王进喜说的话：“井无压力，不出油。”
人无压力轻飘飘。披星戴月的奔波，只为一扇窗，当你明